这一对，真的，我劝所有的姐姐们买这个。这个你平时在有些货主一个单个它也是这个价钱。我这是一对哦，姐姐们。这3个也很优秀。一对哦，姐姐们。绿绿的吊坠什么价？哪个绿绿的吊坠啊？这一对6800，捐强烈推荐哦！全场绿货总水最炸裂的，亲爱的这一对。